也就意味着我们就不需要干嘛了，我们就不需要这个网络了，接下来只需要干嘛呀？处理。哎，非常棒，处理意味着我们如果说啊，你把这个模块请求了，那么我们的第一步就完成了。为什么呀？因为我已经获取到网络当中返回的数据了，除非这个网站它有相应的反爬，哎，我获取不到。如果说我获取到了之后怎么办？那么没有关系，咱们直接进入下一步解析，就意味着我们解析获取到的网络数据。那怎么解析它呢？其实在这个地方，我们在解析它的内容的时候，我们首先啊，我们虽然说把它的内容给获取下来了，但是同学们，这个电脑计算机它是一个很傻的这样一个机器啊，它需要我们通过人的指令来告诉它我接下来需要怎么做。但是啊，如果我们不告诉它接下来怎么做，那么大家想一下，这个程序这个计算机它能够自主知道自己要干嘛吗？不知道。所以说我们既然想要让它去解析，那么你得告诉它从哪个里面解析。所以说来，你得告诉它点 HTML 加载啊，把什么加载过来呢？把我们刚才获取到的 HTML 加载到哪儿啊？加载到这个链接当中。如此，哎，等于个标签啊，咱们等于个 HTML 解析库，对吧？XP， 哎，这样一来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我们要加载这个模块。如果说我把你这个模块加载过来了，那接下来意味着我直接让这个第三方库呢就知道，哦，原来这东西加载过来了，原来我要从你这个里面进行数据的解析。所以说接下来，那么我们只需要通过它点 Charbash 就 OK 了。这个里面我们需要深刻的认识到一个语法，它的一个 Charbash 语法。这个语法呢只有4个关键点，第一个是双斜杠，第二个是它的一个谓语2个中号，第3个是它里面一个单斜杠，第4个是它里面的一个@符。那么它们之间的作用分别是什么呢？它代表的是根目录，它代表的是一个条件，谓语条件，它代表的是选择元素，它代表的是提取元素。那为什么需要有这么几个标签呢？因为我们接下来在提取这个内容的过程中，你得告诉他我要从哪个阶段开始提取。那么我们接下来应用一下，你们就知道怎么用了。首先，我们右键的过程中啊，它有个检查，也就意味着在键盘上按一个 F12，同样的会进入到它的检查模式当中。那么在这个检查当中来看一下啊，在进入到这个检查当中，我们左边啊有一个属性选择器。通过这个属性选择器，我们点一下之后呢，我们能够精准的、清晰的知道你这个图标在什么地方。我们发现，通过这个方式，我们可以看到，你这个里面看到的所有的内容都是在这个 box 里面包裹起来的，对不对？大家看到没有？都是在这个里面包裹起来的。那么也就意味着，我如果说先拿到你这个标签，并且我获取你标签当中的这个 DL 标签，是不是意味着你 DL 标签所有的 DL 标签我全部都能获取了？看没？它有这么多的一个 DL 标签，那是不是意味着我全部都能获取到了？说到就到啊，咱们说到就到。首先啊，我们这个根目录呢代表什么呢？根目录代表是在这个小箭头的右边啊，右边代物，对不对？小箭头的右边，通过这个代物呢，我们来精准的判断它是谁啊？它是谁？比如说根目录代物，在这个里面杠杠根目录啊，选择代物。但是我们突然发现，你这个里面，你看，你这个代物标签里面是 tbox， 对吧？你这个代物标签里面是 hot， 你这个代物标签里面是 tape，
你这个队伍标签里面是一些其他等等等等，哎，我们会发现，你看这边还有一些队伍，有 login 对吧？这么多的队伍标签，那我怎么知道你要抓取的是哪个队伍标签里面数据啊？那接下来我们是不是应该给他一个判断啊？你满足我的条件了，我才干嘛呀？我才去抓取。这个条件是什么呀？就是由我们的谓语来决定的。比如说 class Ctrl A Ctrl C， 谓语选择什么？提取它里面的 class 内容。这个时候就把它里面的 class 内容给提取了。就是说我们在抓取当前数据的时候，只要你满足这个条件，那么 OK， 它肯定会找到你的，对不对？既然你满足了这个条件，是不是意味着我再往你这个里面去选择这个 DL 就可以了呀？来提取它里面的一个单个元素 DL。这样一来，我们打印一下，看一下里面究竟是什么东西。比如说来个 1 2 3 4。print 我们在输出的过程中，我们输出这个 one。那么我们再来运行我们当前这个程序的时候，我们突然发现啊，它里面将的所有的内容呢，全部都通过什么来装载起来了？通过一个，你看中括号啊，也就意味着是它的一个列表。咱们通过列表呢，把它里面的数据啊全部装过来了。那么大家想一下，如果说我想把你这个里面的列表数据给全部拿下来的话，应该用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植入点啊？